这个尺寸有什么差？冷房效果不一样啊。那如果买一台小的，然后呢？然后放在很大的空间会怎么样？哦，那个要吹很久啊，因为它的出风量小，你就要比较久、啊哦。就是它的进风量跟出风量。对啊。哎、欸，但是它的那个冷媒那个的效果是一样的。不一样啊。进来冷那个冷的那个，它的就会比较慢。它可以处理的就是那么大。不是啊，我是说它这里是进风跟出风啊，但是跟后面的冷媒管的那边的处理的效率是一样的，还是不一样？不一样。不一样吗？那个不是就是压缩机的能力嘛、啊？所以压缩机处理能力应该是固定的，所以里面的大小应该不会差太多、啊。它每一台每一个它的那个冷房型。效果就不一样，大小是就是开风量开最大的风量是不一样最大，然后它的冷光效果也会不同啊。那我可以像它这个是最大可以到 3.5 啊，它有的可能到 2.2 啊。那如果我买一台小，然后我就把风量开最大啊，跟一台大台啊，我风量开最小，那不是一样？那我干嘛买大台的？我就买一台小台。就是时间的问题啊，你要吹比较久才会凉起来。可是正常不会说我一开我就开最快最高速吧？但是通常不会怎么样。你要跟时间要换算啊，你可能这个你要吹一个小时，小的吹一个小时，大的可能吹20分钟就解决了。然后它就马上可以变成慢速再转了、啊。一开始是全速转，然后再变慢速，它就会比较省电了、啊。那、啊、你这个要吹一个小时之后再全速转，有差这么多吗？有，不然为什么还分？就是抢你的钱而已啊。真的吗？我觉得应该不会差太多啊，它可能只是一个在想办法 A 你的钱的问题而已。等到你那个夏天很热的时候，忽然间你要快速的，你就快不起来，你就觉得。吹不凉啊，好吧，循环扇啊，这就是循环扇要派上用场了。这个时候就要敲敲它了。